大家好，我是山之巅。今天我们还是来到上次钓鲫鱼的地方。上次在这里钓鱼情很不错，今天我们再来试一试，还是同样的钓点，同样的天气。这里也是今天到这里也是刚下过雨，看着地面还是湿的。不过这次我稍微做了一点调整，上次是用一个4.5米，一个5.4米。但是早上的时候是4.5米鱼口好，下午是5.4米鱼口好，这就说明早上的时候鱼是靠岸边的，到了中午下午的时候鱼就往河中间走了。所以今天我用了一个3.6米，一个4.5米，早上的时间都靠着岸边在钓，就是早上要钓近，到中午或者下午的时候，如果近处感觉到鱼口变得非常少了，我们再换长杆。这次就全部用9米打窝。打多半勺就可以了。还是先找底，然后打窝，再调漂。这是3.6米的地方上的第一条鱼，今天的鱼口特别的慢，虽然也是跟上次差不多的天气，都是刚下完雨，但是今天下完雨以后天还是阴天，上次是下完雨以后天就放晴了，现在感觉气压还是有点低，所以这个鱼口还是特别的慢。然后我现在钓的是一个半飞铅，铅坠挪到了这里，这样就可以延长子线下摆的过程，增加一个动态诱鱼的效果。然后4.5米的杆子，我刚开始挂麦子就一直没有口，然后4.5米的地方用的是9米。上次是打完窝子几分钟就开始连杆上鱼了，这次现在基本上已经30-40分钟了才上了第一条鱼，线组都是1.0+0.4，很小的线组，饵料、窝料跟上次都一样，所以这个还是天气的原因。现在是4.5米这个杆子上了第二条鱼。4.5米这个杆子，现在这个饵料也换成了麦子，然后也是一个半飞铅。大早上小杂鱼都闹窝，特别厉害。都是小杂鱼的坑，现在是4.5米，又上一条。是3.6米上的第二条鱼，现在是3.6米上了两条，4.5米上了两条。这个是4.5米上的第三条鱼，4.5米这个位置上的鱼普遍都要大一些。
这么明显的顿口都没有打到。这个3.6米这个位置，每一个信号看起来鱼口都很好，但是就是打不到，说明这里面都是小杂鱼比较多。然后这个3.6米这个杆子，这个浮漂吃铅量小，它灵敏度就要高一些，所以这个小杂鱼蹭这个饵料的时候，这个浮漂顿口就比较明显，看起来像是鲫鱼的信号，但是就是没有口。现在我要把这个浮漂换一些，换一个吃铅量大一些的漂。有时候在钓鱼的时候，我们不能只追求灵敏度，像这种情况我们就要把灵敏度给它降下来，换一个吃铅量大一些的漂。小的鲫鱼，现在换上这种大浮漂以后，这个信号从刚开始的那种顿口变成了缓慢的上下的浮动，然后我们就只抓一些明显的顿口就可以。又是一个明显的上顶，3.6米这个位置钓上来的鱼比较大，换上这个大浮漂以后，小鱼在下面闹窝，这个小鱼的力气比较小，换成大浮漂以后，它只能让浮漂产生轻微的上下点动的信号。如果还用之前那个吃铅量小的漂的话，一些小鱼也可以让浮漂产生一些夸张的信号，信号就会很乱。所以我们要碰到这种情况，就要换大一点的漂，把那些缓慢轻微的信号给它放过，就抓这些明显的大顿口。在碰到这个鱼情很慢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多抛竿，把频率打起来，通过不断的抛竿，通过饵料落水的声音来诱鱼，就不能在这死守。好了，现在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鱼获。今天跟上一次比，鱼获就少了很多了。还是同样的地点，同样的窝料，同样的饵料，出钓时间也差不多，都是早上7点多到这儿钓了一个早口。有一点不同就是天气不一样，上次是刚下完雨，第二天早上放晴，
天气也比较凉快。今天是也是刚下完雨，但是早上到这儿一直是阴天，所以鱼口就差很多。还有一个原因可能就是这里的鱼资源突然变得很少，只钓到一条大，还有可能就是这里的鱼被电捕过，这个鱼都受伤了。放这个鱼大部分都没有上次钓的大，看这个鳞片，这里好像都受伤了。